二姐，你怎么了？你先别哭，告诉我你哪里不舒服。宁天磊被宁思琪的哭声吓到，他这个二姐是任性也蛮不讲理的，却很少哭的。宁思琪抽抽泣泣的，你还关心我这个二姐吗？我以为你的眼里只有宁云初那个大姐。二姐，我们是姐弟，怎么会不关心你？二姐，告诉我你怎么了？宁思琪抹了一把眼泪，恨恨地道：宁天磊，我让你大姐害惨了。你要是还关心二姐，还在乎我这个二姐的，就不要再帮着宁云初跟二姐联手，拿回我们宁家的一切。你少听宁云初说的话，他说什么这个家的一切都是二叔留给他的，那是他骗你的鬼话。宁天磊在电话里沉默了一下后，声音没有那么急切了，再次问着二姐：你到底怎么了？大姐怎么你了？宁天磊是不相信大姐会怎么二姐的，两个姐姐之间没有手足情是真，但是大姐也不会主动去攻击二姐。在大姐的眼里，二姐就是个任性的、不知天高地厚、还没有长大的被宠坏的孩子。大姐才懒得和二姐斗呢，是二姐一直找大姐的麻烦，大姐不得已回应二姐的。二姐头脑简单，哪里是心思细密的大姐的对手？天磊，我可能要做个手术。做手术？这么严重吗？什么时候做手术？我现在就请假回去。宁天磊没想到二姐居然要做手术，又被吓了一跳。宁思琪连忙阻止他回来，他是流产，这件事他不想让姐弟知道，他觉得丢人，让姐弟知道了也会骂他个狗血淋头，就是宁瞎子都有可能骂他个半死的。也不算是手术吧，就是我长了小息肉，做个小手术摘了就行。宁思琪随便扯了个谎，我是要挂妇科的号的，你一个大男人回来也无法照顾二姐，二姐也不好意思让你照顾，就是忽然觉得身边没有了爸妈，太孤单，忍不住打电话给你的。宁天磊，有危险性的吗？没有，做完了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天磊，你不用回来，真的不用请假回来，眼瞅着离过年不远了，你等到放寒假再回来。宁天磊说到二姐，我打电话给大姐，让大姐去陪你做小手术，行吗？虽说是小手术，宁天磊还有点担心，叫他宁天磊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和那个瞎子有仇，就算他肯来，我也不要他来。说了，没事，我就是委屈，是想爸妈了，都是你亲亲的大姐害我至此，要不是他爸妈也不会进去，我也不会沦落至此，穷得响当当的。你是我亲弟弟，也不帮着我，反而帮着他，还叫爸妈把家产都转到你名下。宁思琪越说越气愤，也不难过了，还在电话里把弟弟骂了好几遍。宁天磊被二姐骂了个狗血淋头，并不生气，习惯了。二姐有一次不骂他，太阳都能从西边升起来。二姐真的不用我回去？不用，你回来做什么？回来只会让我生气。你要是回来跟我一起对付你大姐，你就回来，否则不要回来。我看到你就一肚子的火气。宁思琪没好气的道：给我转点钱。要多少？有多少赚多少。宁天磊没说话了，很快他挂了电话，然后给宁思琪转了5000块钱，还发来了语音信息：二姐，小手术花不了多少钱，我给你转5000块钱，做完了小手术好好的休息，加点营养。宁思琪收了他转过来的5000块钱，没好气的回了语音信息给他：宁天磊，你个抠门鬼，咋越来越小气？我叫你有多少赚多少，才转5000块钱，打发叫花子，爸妈给你的那些家产，少说都过亿吧，你应该给我分一半，不给我一半的话，给我5000万也可以。宁思琪嘴上嚷嚷着宁家的一切都是父母的，心里却明白，有些财产确实是二叔留下来给宁云初的，宁家的家产
父母还没有进去时，他听妈妈说过，大概好像是10亿左右的家财，宁云初拿走了他生父留给他的，有些又被封被罚了钱。父母名下的家产，他预估顶破天就是3亿，公司股份、房产、商铺等，还没有换成钱的不算进去。弟弟手里握着的钱财怕是不多，宁思琪开口只要5000万，他觉得已经是很客气的了。宁天磊发语音信息过来，二姐，爸妈说了，让我每个月只给你1万元生活费就行，你想花更多的钱，自己想办法挣去。二姐，没什么事，我去上课了，你要注意身体。宁思琪气结地骂他，爸妈叫你给我1万元1个月，你给我多少钱？你连爸妈的话都不听，就听那个瞎子的。我才骂你几遍，你就不想搭理我了，说关心我都是假的，得亏我没什么事。真有事呀，指望你拿钱出来救我，怕是我死了，你都不会拿钱出来。真不知道宁云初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从小到大你都那么听他的话，信任他，尊敬他，我才是你同父同母的亲姐姐。宁天磊听了二姐发过来的这几条语音信息，严重怀疑二姐就是没病装病，目的是骗他给钱的。这个姐姐啊，真的是死性不改，过得不如意就怨大姐，大姐没有怨他们，已经是大姐度量大。二姐以前是怎么对大姐的？父母对大姐又做了什么？是他们欠大姐的，不是大姐欠他们的。宁思琪发了几条骂弟弟的信息后，得不到回复，也就不再发信息过去。弟弟不理他后，他又觉得孤独无助了。静坐了几分钟后，宁思琪起身，手里拿着的检查报告被他揉成了一团，扔进了垃圾桶里。他离开了医院，往自己现在住的大别墅而回。流产就流产吧，他吃过了药，这个孩子可能会受到药物的影响致畸，生下来害了孩子也会害了他，还不如打掉。那个姓龙的似乎也不想让他生下他的孩子，他还不想给他生孩子呢。以为他帅过战家兄弟吗？他是没有办法反抗龙先生，才会被龙先生这般欺辱的。宁思琪心里对龙先生是又恨又怕，又不得不依赖他。宁天磊知道两个姐姐不和，但他还是给宁云初打了电话。宁云初接到他电话时，正陪着老太太等人漫步下山，顺便欣赏着路两旁种着的紫荆花。他在一棵紫荆花树底下停下来，接听了弟弟的来电。低枝的花朵就在他眼前盛放着，他只要抬手就能触摸到这些花朵儿。在黑暗里生活了10年，他早就忘了花儿是什么颜色。重见光明，看到自己花店里的那些花朵，他觉得特别的漂亮。此刻看着紫荆花，他也觉得很漂亮。紫荆花开花的时间可以从11月开到第2年的4月。天磊，怎么了？云初伸手触摸了一下花朵儿，温声问着弟弟：“你现在没有课吗？”大姐，今天周末。是哦，大姐都忘记了。我今天都没上班，还问你上不上课。云初笑着：“你没有出去？周末放假，可以跟同学们出去玩。我周末一般是去给小学生辅导功课，挣点零花钱。今天我辅导的那个学生发烧，家长打电话给我说请假，让我今天不用过去，我便去了图书馆。我二姐给我来信息，说她不舒服，我打电话给她的时候，她哭了。”宁云初不说话了，静静地听着弟弟说着妹妹的情况。我问二姐怎么了，二姐说她长了个小息肉，需要挂妇科的号做个小手术。我想请假回去陪她做手术，她不让我回去。宁云初淡淡的道：“小息肉是子宫息肉还是宫颈息肉？”宁天磊：“大姐，我没有问。他一个18岁的男孩子也不懂那些，也不好意思问，哪怕是自己的亲姐姐，他都不好意思问。你想让大姐去照顾他，他恨极了大姐，不需要大姐去照顾他的。
大姐也不想去照顾他，他恨大姐，大姐对他也没有好感。宁云初猜到了弟弟打这一通电话的意思，直截了当地表明了自己的态度。宁天磊就猜到这个结果，他说道：“大姐，我不会让你去照顾二姐的，我是有点担心她，想让大姐去了解清楚，她到底是不是真的有病，还是故意装病跟我要钱的。你给她钱了，她让我给她转点钱，有多少给多少，我就转了5000块钱给她，不敢多给，怕她是骗我的。”宁云初说道：“可能有点小问题是真的，跟你要钱也是真的，你担心的话，大姐让人去了解一下，大姐就不露面了，免得让你夹在中间左右为难。”宁天磊连忙道谢大姐：“谢谢你，好好读书，不用管他太多的事，他已经是成年人，要是还无法自己照顾自己，受点苦也是活该。大姐，我知道的，只是她始终是我二姐，我答应了爸妈，会照顾好二姐的。”是的，父母让她照顾好二姐，不是让二姐照顾她，明明她才是弟弟。宁云初没有再说弟弟什么，这个弟弟属于有情有义之人，让他真撇下二姐不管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大姐，你最近还好吗？拜托了大姐去做她不喜欢做的事情。宁天磊觉得对不起大姐，转而问起大姐的近况。云初笑了笑，说道：“大姐很好，你不用担心大姐，只要你照顾好自己，好好读书就行。”他并没有劝弟弟不要去当家教，让弟弟学会赚钱，积累一点社会阅历也是好事。宁天磊从他父母那里继承过来的家产，除了生意上的事是一并交给了宁云初打理，存款都是他自己拿着的。他不缺钱，不过他还是去挣钱，没有像别人那样手里捏着一大笔的钱，就花天酒地，挺好的。大姐，我知道的了。行，你看书，姐回了悠悠山庄，陪奶奶老人家在散步，顺便赏赏花。宁天磊嗯着，他很快就挂了电话。结束通话后，宁云初才追上大家的脚步。海童问他：“谁给你打电话？聊了那么长时间？”“我弟。”天磊没上课。宁云初笑道：“你跟我一样问了相同的问题。今天周六呢，我们都不上班，他也不上课，平时周末他去当家教。今天他的学生生病了，他不用过去。”海童也笑，忘了。两个人再次相视而笑。宁云初也打了电话，让人去打听一下妹妹的情况，是否真的生病了。不久后收到了回复，并没有在医院里打听到宁思琪就诊的信息。宁云初猜测宁思琪就是骗弟弟要钱的，在他看来，宁思琪身体好得很，骂他的时候中气十足，高音喇叭一样，哪里像生病的人。好吧，真是长了息肉，外表看不出来。但是他让人去打听，并没有宁思琪就诊的信息，除非宁思琪去小诊所，或者换到私人医院去检查。以往宁思琪有点不舒服，都是去管城人民医院的。宁云初将打听到的结果，以信息的形式告诉了弟弟后，便不将此事放在心上，不想让一个恨极他的义父妹妹打扰了他愉快的周末。在宁云初让人去打听宁思琪就诊的情况后，龙先生就收到了消息，他拿着医生给宁思琪开的药上楼。宁思琪躺在床上玩手机，听到开门声，他立即将手机放在床头柜台上，人跟着躺下，装着在休息的样子。他是做好了要留的准备，却又下意识的想拖延时间。从医院回来后，就上了楼，回房里休息。龙先生进来，先走到卧室门口，站在那里盯着背对着他的宁思琪半晌，然后转身走开。没2分钟又回来，并进了卧室。他将一杯温开水放在了床头柜台上，人跟着在床沿边上坐下，对宁思琪说道：“我知道你没有睡，起来把药吃了，很快就能留下来。医生说你现在月份很浅，药流能流干净的。”
宁思琪转过身来，然后坐了起来，看着龙先生说道：“龙先生，我有点害怕，医生还在楼下，他并没有离开，有什么事他能处理，放心吧。你对我还有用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”龙先生说得太直白，让宁思琪哑口无言。是呀，她是他的棋子，棋子还有用时，他怎么可能让他死去？龙先生，要不我们留下这个孩子吧？我还是害怕，刚才网上查了一下，有些人流产会大出血，死人的都有。宁思琪脸色变得苍白，我还年轻，不想死，也很怕死。龙先生轻弹一下他的额头，失笑的道：“傻丫头，都说了，医生还在楼下，他医术很好的，有过产妇生孩子时发生羊水栓塞，都被他抢救回来了。有他在，不会让你有事的。很多事情都带点危险性，不过发生的几率很小的。别怕，说了，你对我还有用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这么年轻，这么漂亮，我也舍不得让你去死。”龙先生还捏了捏他的脸，你吃过了避孕药，那种药副作用大，对孩子有影响，这个孩子留不得的。万一生下来是个畸形的，或者脑瘫儿怎么办？你那是害他一辈子。生下来有问题，你若是将孩子丢弃，那又是遗弃罪，现在到处都是有监控的。你前脚扔掉孩子，人家后脚就能查到是谁扔的孩子。流产是有点痛，忍忍就过去了。要不恢复身体后，你还是去做个结扎手术吧，或者上个环也可以。宁思琪很想说，应该是你这个老男人去做结扎手术的，话到嘴边又不敢说出来，怕被龙先生掐死。起来吧，把药吃了，不用多久的，明天都能下床。哦，对了，跟你说件事，你那个瞎眼姐姐，请人去医院打听你的就诊情况。还好你并不是用你宁二小姐的身份就诊的，她没有打听到。宁思琪淡淡的道，想来是我弟弟求到他那里去了吧。我在医院里打电话跟我的说了说我不舒服，要做个小手术，让他给我转点钱。那个抠门的只给我转了5000块钱。龙先生笑了笑，说道：“你现在又不差钱了，不过偶尔从你弟那里要点钱，再去你瞎眼姐姐那里闹一闹，能打消他对龙太太的怀疑。起来吧，吃药了。”宁思琪知道逃不掉这个结局，只得坐了起来，从龙先生手里接过了那杯温开水，以及医生开给他的药，在龙先生的注视下吃下了药。龙先生确定他吃了药后，又安慰了他几句，并且给他转了一笔钱，说是给他的营养费，让他流产后在家里休息1个星期。这1个星期要像坐月子那样，尽量不出门，不要吹到冷风。之后龙先生便离开了，交代了他请回来的医生帮他看着宁思琪，确定宁思琪流掉之后，给他打个电话回复一下就行。龙先生当天就离开了管城。宁思琪流产情况如何，龙先生压根儿不在乎，在他眼里，宁思琪就是他用的一枚棋子而已。江城，夜幕来临，时间也过得很快，转眼便到了深夜。江城的气温比管城低多了，白天又下了雪。到了深夜，大家都进入了梦乡，凤晴却是刚应酬完，从酒店里出来，她还喝了点酒，俏丽的脸上染上了几分红晕，那是喝了酒的缘故。在外面等着她的方瑶见她出来了，立即下了车迎上前去。凤晴的秘书看到方瑶后，朝方瑶点头问好，方瑶也是点点头。你回去休息吧。凤晴扭头对秘书说道。秘书没有多说什么，很快便上车离去。只要方助理在，都不用他们跟在身边，一个方助理能抵得上10个他。方瑶脱下了外套，就要披到凤晴的身上。凤晴阻止了他，
说道我不冷，你快穿上外套。这个点特别的冷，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，知道冷了要穿衣的，在里面不冷，出来了很冷的，我看你穿的不多。方瑶还要将外套披到他身上，他再次阻止。方先生，真的不用，你快穿上，别着凉了。见他就是不肯穿上他的外套，方瑶只得穿上外套，然后迎着他走向自己的车子。凤晴忽然说道，方先生，能陪我走段路吗？我感觉脑袋有点浑，走段路，吹吹冷风，清醒清醒。方瑶停下来看着他说道，你是太累了，从早忙到深夜，中途没怎么休息，天天如此，铁打的人也杠不住，大周末的你也不能休息。方瑶话里满是心疼，别人周末都在休息，他这个凤家少主周末依旧在忙，身为接班人是不轻松的，特别是他这种不在父母身边长大，没有从小接受接班人教育的，这条路走起来比别人更加的艰辛。还有不少人对他这个位置虎视眈眈的，管城过来的海小姐又是非友非敌的，轻视不得，严格来说是非友是敌，是凤晴对海小姐非友非敌。方瑶其实不想看到海小姐回到凤家，执掌凤家，那样她的大小姐该何去何从？而她是专门辅导家主的人，若是凤晴无法正常接管凤氏家族，她这个辅臣一辈子也只能这样了，因为她不能易主，她也不想易主。凤晴于她来说不仅仅是主，还是她心尖上的人儿。明天可以休息一天，今晚熬夜，明天我睡到中午再起来吃饭，下午出来逛逛街。我都多久没有逛过街了？凤晴怀念以前的日子，虽说养父母一家对她不好，但她后来自己能挣钱后，先少再回去会被虐待，她对那个家早就没有期望的了。在外面做生意挣钱，日子过得充实也快乐，闲时约上个知己逛逛街，喝喝咖啡，或者来一场想走就走的旅游。自从被接回凤家，他的日程被排得满满当当的，要学习，要磨练，要应付人际关系，应对身边人的算计。以往的知己他也断了来往，怕自己以后不好会连累他们，还不如跟他们说清楚断了来往。若是不理解他的，怨怪他不近人情的，就怨吧，他是为了他们好。刚回到凤家，看到凤若那个养女还留在凤家，凤晴就知道她的路不好走，所以她是庆幸自己跟过去的知己断交了，敌人就无法拿好友来威胁她，拿捏她。方瑶温声说道，明天下午我陪你逛街。凤晴看向他，笑道，你天天也忙得脚不沾地的，要忙的事情比我还多，难得我休息一天，你也休息休息吧。用你的话说，天天这么忙，这样熬着就是铁打的也杠不住。方瑶比他更忙，他需要知道很多事情，他要问到他的时候，他就要给他答案，帮到他。有些小事情他知道了，不用请示他，他自己解决。所以说方瑶比他忙得多了，我没事习惯了，在训练期间比现在更加的艰苦，我都熬过来了呢。凤晴想走一走，方瑶便陪着她，沿着酒店门口的那条街道慢慢的走着，时刻留意着她的反应。要是她缩一缩觉得冷的话，他会立即脱下外套给她穿上。凤晴不冷，工作时待在室内有暖气，出门就上车，回到家里也是直接进屋，都是在暖和的室内。若是在外面走动走动，他如今的衣料上乘，很暖和，也是不冷的。况且他在外面走动的时间并不长，一点寒冷算什么呀？小时候他才怕过冬，冬天养父母会给哥哥们准备暖和的冬衣，他都是穿哥哥的旧衣服，哥哥们对他也不好，
经常都抢走旧衣服扔掉也不给他穿。他经常冷得唇色变紫，不停地抖着。还是左邻右舍说了他的养父母，说他们就一个女儿，对女儿还那么差，是想冷死女儿吗？被人说的多了，养母才会再翻出几件哥哥的旧衣服给他穿。想有新衣服穿呀，做梦吧。所以说养父母是将他养大了。在知道他原本是凤家的千金小姐后，他对养父母始终都感激不起来。如果不是养父心思坏，他也不会被调换。他留在亲生父母身边长大，就算再不成才，好歹不会饿着冷着被人欺负。养父换了他，对他还不好。他与亲生父母的骨肉分离都是养父母害的。在他被凤家接回去之前，他也让亲妈给了养母一笔钱，算是偿还养大他的本钱。当然了，那笔钱给了养母后，他亲妈转身又要了回来。他不管，他是给了养母一笔钱，还了养大他的本钱。至于养母未能守住那笔钱，那是养母的事了。大小姐，你也要交几个知己好友的。方瑶说道，周末休息可以约上知己好友聚聚。凤晴默了默后说道，除了乔大小姐能相交，其他人对我的态度如何，你也是知道的，不是真心待我的，我又何必去假惺惺的结交？大家见了面能闲聊几句就行。说实在的，我宁愿和你一起逛街，也不想和他们一起。凤晴逛街购物速度很快的，需要买什么东西提前列好清单，然后上了街，直奔那些专卖店买好就走，讲究的是速战速决，跟那些千金小姐没法比。他们也不喜欢他这种速战速决的逛街方式，也就乔涵跟他一样。那是因为乔涵女扮男装20几年，性格男性化。方瑶理解的笑道，那就让我陪着你逛街吧，我可以帮你免费拿东西，不用累着你自己。凤晴偏头看他，也笑，也是挺好的。不过明天我想约海玲出来逛逛，他儿子过来了，小家伙很可爱，我挺喜欢的。我和海玲的妈妈是同辈人，海玲得叫我姨，他儿子该叫我婆了。没想到我还没有结婚就成了奶奶级的人。海玲这个表外甥女比她还大几岁呢。方瑶说到，长房出晚辈，邀房出长辈，家主跟海小姐的外婆是同辈人，年龄相差得太远，你和海小姐他们差的也就远了。凤家主都是她长姐当成女儿养大的，洋洋难得来一次，我得给她准备份礼物才行。方瑶，你说我该给她准备什么礼物？方瑶边走边答道，小孩子就喜欢玩具，给她买2样玩具就可以了，也可以送副儿童金手镯或者长命锁之类的。洋洋才3、4岁，送那些东西也还可以。凤晴说道，洋洋不缺玩具，我听海玲吐槽过的，洋洋的玩具多都可以开玩具店了，还是送他一副儿童金手镯以及长命锁吧。他有玩具是他的，你当表姨婆送的是你的心意。这样吧，明天上午我去帮你准备好礼物，你不用操心了，中午用过饭后再带着礼物去拜访海小姐。这种小事情方瑶觉得不用凤晴操心。凤晴笑道，那行，你帮我准备，陆总也在，顺便也给陆总准备一份见面礼，以后他也得叫我表姨，我是他的长辈，哈哈。未来的表外甥女婿比他大的更多。方瑶一一应允，帮我在丰泽大酒店订间房，我中午不在家里吃了，出来吃，请海玲和陆总一起吃顿饭。我未来的表外甥女婿来了，我这个当长辈的，请他吃顿饭也好应该的。方瑶笑着，可以。想起另一件事，方瑶提醒得到郑先生要出院了，他出院就出院，又不用我陪他，他也不想看到我。提到亲爸，凤晴的笑意没有了。父女相互不待见对方，彼此都心知肚明，亲爸还要惺惺作态的。凤晴挺烦的，
他不喜欢虚伪，但回到了这个家，他又不得不虚伪。看到不远处有烧烤店，店里还有些客人。凤晴对方瑶说道：“方先生，吃烧烤吗？我请你吃。这么晚了，不吃了，吃了睡不好。大小姐也别吃了，你才应酬完，想来也不饿。”方瑶劝阻着：“大小姐若是想吃烧烤，明天晚上我准备好食材，现烤给大小姐吃。”被他一劝阻，凤晴的食欲就消减了。她说道：“好吧，那就不吃了。深更半夜的，吃得太油腻，太饱，睡不着。凤若有什么动静？”方瑶默了默后答道：“还没有离开江城，她似乎想做什么。”凤若不会离开江城，凤晴早就猜到了。被娇养着长大的凤若，哪肯回到亲妈身边过那种普通的日子？她就算是死，都会死在江城的。方瑶说到：“大小姐，说出来可能会污了你的耳朵。她做的事，很多时候听了都会污了我的耳朵。我还不是听了污的多了，有免疫力了，她在劲爆的丑闻都听得了。”凤若似乎想勾引你三个哥哥。凤晴，她这是开始报复我三个嫂嫂吧？方瑶谨慎地答道：“不知道她是什么心思。她现在这样子，自己创业不可能，家主不会让她起来打工，她也不会去，家主也同样不会让她找到好工作的。她又不甘心就这样退出江城这个舞台，对你们都心怀怨恨，只能走那条路。”凤晴嘴角抽了抽后说道：“我要是她，早在知道自己非凤家亲生，两个孩子被调换又是他亲爸所为时，就离开了凤家，离开江城。那时候离开那个宠爱他的养母，对他还有着割舍不掉的感情，肯定会给他一笔钱，他以前拥有的一切，说不定也能带走，去一个没有人认识他的地方，重新开始，小日子肯定过得不错的。他好歹是我妈花了20几年心血培养出来的，有资本投资创业，他是可以的。可惜了，凤若选择错误了。当然，也是凤若不甘心，舍不得丢弃凤家的一切，认为他在凤家当了20几年接班人。凤晴又是个乡巴佬，啥都不懂，能不能顺利接班还是个未知数，认为他还有机会上位，所以凤若没有离开。他想得太美好，凤晴本来不想跟他斗，但从他回到凤家开始，就不得不跟凤若斗，他们俩就是你死我活。方瑶说到：“每个人的选择都不同，是成年人了，选择了什么路，就要承担什么后果，这是他自己选择的，也怪不得任何人。你要不要告诉几位少奶奶？”凤晴想了想后答道：“确定凤晴真有那样的打算，我再告诉他们，若是没有证据，我几个嫂嫂去闹，反而成了无中生有，影响夫妻感情。虽然他觉得兄嫂们已经没有太多的感情了，嫂子们都知道他们的丈夫出过轨，在外面有个女人，夫妻之间有了裂痕，没有离婚，是有孩子牵扯着，也有家族与家族之间的生意往来，需要考虑的因素太多。我想先告诉我妈吧，让我妈决定要不要让我嫂子们知道，免得我妈又说我站在嫂嫂这边，不想让哥哥们好过。她亲妈还是偏向儿子的，不过凤若被算计过，出了那样的事情后，在他妈那里已经没有了地位。若是让他母亲知道凤若打着那样的鬼主意，他母亲第一个饶不了凤若，那咱们就不用管。家主的助理也清楚这些事的，身为家主的助理，经验比他更充足。方瑶被安排到凤晴身边的时间还不算长，各方面肯定是比不得凤家主的助理。凤晴听从方瑶的建议，很晚了，也越来越冷。大小姐，我送你回去吧。方瑶停下来，不想再往前走。凤晴看看时间，都凌晨1点了，便没有拒绝方瑶的建议，与方瑶一起往回走。又走了10几20分钟，才回到酒店门口。
凤晴上了车后，身子往后靠在车椅背，紧绷着的神经松懈下来。她闭上眼睛，对方瑶说道：“到家后叫醒我。”好。方瑶在身边，凤晴是很安心的。很快，她便被周公勾走。方瑶发现她睡着后，慢慢的靠边停车，脱下自己的外套盖在她的身上。凤晴累得慌，睡得沉，不知道方瑶给她盖上了外套。回到凤家大宅的时候，已经是凌晨2点多。方瑶在大宅门口停了车，她没有大门的钥匙，只得叫醒凤晴。凤晴迷迷糊糊的醒来，看到方瑶，问了句：“方先生，你怎么在我的梦里？”方瑶失笑：“大小姐，我不在你的梦里，你醒了，被我叫醒了。不过看样子大小姐还没有真正清醒。”凤晴眨眨眼，坐正了身子，盖在她身上的外套往下滑，她本能地抓住了外套。我说：“睡得好热，你给我盖了外套，车上有暖气，不用盖外套的。”凤晴已经彻底清醒过来。到家了呀，这个点，不用吵醒他们，我自己有钥匙。说着，凤晴拿着钥匙下了车，去打开了院子的大门，对方瑶说道：“这么晚了，你也别回去了，今晚在这里住一晚，家里客房多，你随便找间房对付一晚就行。”方瑶有点犹豫的道：“家主知道了会不高兴的，哪怕他是住客房，也是在大少姐家里留宿了，与大小姐同住一栋屋子，感觉就是同居一样。大小姐未婚，连个男朋友都没有，她大小姐家里留宿，怕影响了大小姐的声誉。大小姐锁上门就回屋里休息，我还是回去吧，有些规矩是不能打破的。她住的离凤家大宅也不远，开车就几分钟的车程。若想住进凤家大宅，除非她成了大小姐的合法丈夫。”凤晴想到方瑶的住处离凤家大宅也不远，自己的母亲是什么人，她又清楚。为了不让方瑶难做，凤晴只得说道：“那你赶紧回去，早点休息。”方瑶嗯着：“我看着大小姐进屋了再走。”凤晴边关上大门边笑着应：“都回到了家，不会有什么事的了，家里还是安全一点的。母亲在家呢？”母亲在家时，凤家大宅的安全级别提到最高，可以说戒备森严。方先生晚安，大小姐晚安，做过好梦，明天不要太早起来，睡个懒觉。方瑶叮嘱着。凤晴笑笑，朝他挥了挥手，便转身往主屋走去。主屋门口的灯整夜亮着的，屋里就是漆黑一片，大家都睡了。哦，有人醒着的，就是那些职业的保镖们，不过他们都是隐藏起来的，不能随便进屋里。凤晴走到屋门口，又用钥匙打开了主屋的大门，推开门进去，开着了大厅的灯，然后掏出手机发语音信息给方瑶，说道：“方先生，我进屋了，你赶紧回去休息。”方瑶见到屋里亮了灯，又再等了2分钟才开车离开。